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 大家好，我是 Dan。 大家在开车的时候，如果有人靠近，然后跟大家借手机的话，大家会怎么做呢？借还是不借？在韩国天安市的某个小巷里，手里拿着手机的女子突然挡住了车。传来了撞击的声音。一开始非常有礼貌的借手机的这位女子，突然说出评语脏话，态度180度的转变。如果我在开车，突然有人跟我借手机，我没借，结果变这样的话，好可怕。据了解，该女性向警方表示，是举报者的车辆打着方向灯朝着自己开了过来，撞上自己，现在身体很多地方都很痛。但是看影片的话，明明就是车辆已经停下，而是这位女性朝着举报者的车辆走过来了。因为当时车内也有两位年纪很小的子女，所以举报者将以诬告诈骗带儿童来告这位女性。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网友们的反应。她在用手机拍着走过来，为什么还要借手机呢？而且旁边还有超市，如果急的话为什么不去那里呢？把手机夺走就无法报警，也无法录音或拍摄证据。看来她是打算在男子要求归还手机并且抢夺过程中利用身体接触来指控骚扰。行车记录仪大多只有前后两个频道，侧面是盲点，如果盲点发生只能靠声音作为证据，一旦对方主张身体被触碰，情况就会变得复杂。如果诈骗被解发，应该感到羞愧，知道自己犯了大错，然后逃避。但是在韩国，因为过度保护不正常的人，他们反而变得更嚣张，正常人反而变得更加苦恼。请不要原谅，一定要索取赔偿金，这样才能避免下一个受害者的出现。马赛克是用来遮盖受害者的，不是为了保护加害者的。只要公开这些，世界将会大不相同。迫切需要修改法律，应将诈欺列为重罪。所以如果大家在开车的时候有人靠近借手机的话，大家会怎么做呢？那如果不是开车而是走路的时候呢？有人向我借手机，我没有借他，然后他说，请问你是 thank you 吗？